大家留言要刷起来了，因为呢这一组嘉宾是《戒指流浪记》入围了迷你剧集电视电影女主角奖的林雨熙，以及入围女配角奖的 Janet 谢依芬，跟我们的制作人野天文还有所有的剧组团队都一起来到了现场。剧中呢是以一纸一诗的婚戒巧妙串联幽默剧情，以非常当代的观点哦来反思爱与不爱、放与不放，同时呢也入围了迷你剧集奖、迷你剧集电视电影编剧奖，非常的恭喜。今天天伦哥，哇塞，你有福了！旁边两位呢，一个甜美可人的公主，另外一个优雅大气的女神。哇，等一下，如果在那个拍摄区，应该大家会吓到，因为我这边看侧面是蛮惊人的。前面还看不到，对不对？对，侧面蛮惊人的。Janet， 你可不可以展示一下给我们看一下？哇，你说来。尚华现在觉得有点难过，被比下去了。对，那怎么办呢？我只好弯腰，没有啦。再来的大明星，没错，就是目前最火红的台剧《死卡罗》女主角温真菱。她近年来在戏剧上的表现真的非常亮眼，曾经以《小知春》获得金钟迷你剧集女配角奖，《最后的诗句》获得迷你剧集女主角奖，今年在《斯卡罗》剧中更是表现突出，精湛的演技获得各方的激赏。而今天特别来担任典礼的颁奖嘉宾，真的非常的感谢她。这一组就是以《未来妈妈》入围戏剧节目女配角奖的刘品言，以及入围戏剧编剧奖的刘中维。《未来妈妈》是一部针对女性性议题做深度探讨的题材，播出之后不孕夫妻或是婆媳话题都成功引起观众共鸣，造成话题。接下来星光大道上面又要迎来下一波高潮，我们看一下礼车上面下来的俊男美女，就是电影返校 CP 组合曾静华、王静，一起来到星光大道啦。这两位新生代演员，你看互相扶持的感觉啊，近年来在戏剧圈呢都是大放异彩。曾静华曾经入围到金马最佳新演员奖、台北电影奖有最佳男主角奖，而王静呢不仅是在前年入围了电视金钟、金马的女主角奖，更拿下2020年台北电影奖的最佳女主角奖。Cindy 在2016及2019年就分别以《小明星大特班》和《一呼百应》夺下了两座金钟，这次在《36天爱上你》跟唐老师和炎亚纶首次搭档，就双料入围了综艺节目奖、综艺节目主持人奖，主持功力毋庸置疑啊！预祝今晚他们三位能够顺利敲响金钟。这一位就是今年以《他们创业的那些鸟事》入围戏剧节目女配角奖的气质女神简曼舒，她在剧中饰演柜台之花交际女伶，她跳脱既定印象变身花旦的表演令人眼睛一亮，并将容易流于浮夸的角色拿捏得恰到好处，舒服自在，毫不矫情，获得评审的高度肯定。预祝她今天晚上能够拿下人生中的首座金钟，欢迎她。